多少一岁8毛、6毛。黄多少钱一斤？今天晚上不做饭就上来吃。今天干什么啦？爸爸。我今天干什么事儿了？多脆呀，还是多钱一斤？啊，3块。我要吃小水果。别吃了，别吃了，别吃了。空气真好，香蕉。那包白菜呢？이것도 물에도 담그면 골고루 간이 다.少了5块。你看就是那个吗？给少4块8，拿到给少5块。没咋的，做指甲了，省了那没损失。这其他脸皮外皮。这毛皮可以野生的，太长了都可难受可难受，不行了，野生的。车
给5秒吗？那是可能，咱们也是谁也不敢确定。